今天要介绍的是具有早教声光效果及滑道机关的1:18声光魔人双层运输车。包装上它使用的是开窗式的设计，那可以看到它整体有运输车，还有里面附的这台小车。然后它是这个1:18的这个等比仿真的造型。那它这边有适合3岁或是3岁以上的小朋友。那另外它还有这些声光的效果啊，还有惯性原理以及早教的一些内容，非常的丰富。那后面这边呢，也是它的一个示意图，以及它功能操作的一个简易的说明。那待会影片后面会再做详细的一个介绍。那它的这个上方呢，还有做手把的设计，整体也是一个很轻巧、很可爱的一个外包装，所以如果想要拿来送给喜欢玩具车的小朋友，这一款也非常推荐给大家。里面的内容物呢，有它的运输车，还有玩具车1台。那你在从这个包装上拿出来的时候呢，它会是先组装在这个上面的，那里面会有这个卡住的一个固定的塑胶片，那就是从这个底部这边呢把它取下来就可以了。那这一台的这个运输车呢，它是前面有这个惯性摩轮的一个设计，所以非常适合小孩，就是只要轻轻的一推，那它就会自动往前这样子的推行一段的距离。它这边附的这个玩具车呢，这个颜色呢是这个随机出货的，所以你拿到可能会是不一样的颜色。那它这边的这个轮胎呢就没有像这个运输车一样，但它还是可以这样子去做这个滑动，用手去滑行，也是还蛮快速的。那另外呢，它这2台的这个玩具车都是用安全的塑料材质制成的，所以呢，它的所有的部位呢都是有做圆润打磨的一些设计。那另外呢，运输车它是用1:18的一个比例呢去打造出来的，那它整体的细节呢是非常的这个精致。然后它的这个车头地方还有一个这个后照镜，可以去这样子把它翻出来，细节做得非常的精致。那这边还有这个类似这个小阶梯的位置。接着来介绍它的游戏玩法。那它第一个玩法呢，就是它的后面的这个滑道的设计。它的这个车尾板呢，是能够让它收起来，或者是把它放下来。那放下呢，就是可以看到它两边这边，然后还有旁边这里有这个扣住的地方，我们是直接把它往后这样搬开就可以了。那在这样子的一个角度的时候呢，小朋友就可以把这个车子放在上面，然后让这个车子呢可以这样子滑行下来。那可以看到它这边有这个红色的一个旋钮，是可以这样子去旋转。那这是什么用意呢？就是当我们把这边的这个凹槽的位置是朝上方的话，我们车子放上去的时候，它是可以固定在上面。然后呢，就是让这个旋钮把它往右转，旋钮往右转的时候，车子它就会自动的这样子往下，因为这个凹槽的地方就会这样子让我们的轮胎还有它的这个车子可以一起的这样子往下移动。那它这是其中一个玩法，那它还有这个可以让它把这个车子装入到这个运输车里面。那因为它是有这个双层的设计，所以你可以让小朋友呢也可以放一些自己的小车子在里面，或者是放在上面的这一层。那接着就是可以去把它这个的车尾板再把它收起来，固定在这个上方。
它的前面这边两边也有它固定的这个位置，就把它对着它的孔洞固定，像这样就可以了。那这样也是一个可以去收纳小朋友喜欢的这个小车子的一个技巧。那另外呢，就是它的这个惯性的这个原理。它惯性的这个轮子呢，就是前面两边，那后面就是这个塑胶轮，它可以去带动这个后面的这个轮子来去前行。那它的这个功能呢，就是轻轻一推，它可以滑行一段的一个距离，所以很适合小孩。那这是它其中一个特色。那还有一个呢，就是它具有的这个声光效果。那这部分呢，需要先在车头上方这边的位置去装入电池。那我们先打开这个电池盖给大家看一下。那这边的电池呢，它需要2颗的4号电池。那电池要自行购买，请记得使用全新的碳芯电池，可以避免这个碱性电池去造成玩具的损坏。那装好之后，我们再把电池盖把它盖上。接着呢，可以看到前面这边有4颗的按钮，然后前面它的按钮前面的位置是灯光，那右上方这边圆形是它的这个音效发出的这个喇叭的位置。那我们先从第一个这个启动，它会有2种的汽车的这个引擎的声音。这是第一种，然后第二种，那这是模拟这个汽车启动的一个声音。那再来是音乐的部分，它总共有3首。那这些音乐呢，可以陪伴小朋友在玩这个玩具车，可以搭配一起的这样子一个很快乐的氛围。那再来第3个是这个早教的故事，那里面总共有2则。那它会有这个小朋友的声音，然后去分享这个故事。这个是第二则的故事。再来最后声音的部分，它会有这个小朋友一段的这个欢迎的词。小朋友，宝乐金玩具乐园欢迎你。那可以看到，当我们按下按键，这边都会有这个灯光的闪烁。那这是它的这个声光效果的部分。精致小巧的仿真运输车，还有许多趣味的功能，可以搭配一起玩哦。